TVBS 娱乐头条追星情报站，我们这一次呢又带你来追到外景了，那就是男团 OZONE 他们今天呢是举办了记者会，参加电台的活动，而且你可以看到呢，在外头还有很多的粉丝在等候他们，就是希望能够跟偶像能够有近距离见面的机会。而 OZONE 今天也现场带来最新的歌曲。是迎来了最新专辑即将要发行了，而他们日前是推出了新歌《一起看月弯弯》，这一首歌是融合了现代还有古风的一些舞蹈以及曲风哦，让大家都非常的喜爱。而 OZONE 呢，他们就说，这一次的专辑中还收录了一首哲言的创作，不过好像对这首歌有一点意见哦。有特别想要赞美或是赞美谁？下这个要先处理，这个很严重。不是他一直说我们要录制的前一天，他说之前那首歌真的很好听，也真的很喜欢，真的吗？对，然后要换到他的时候，他说这句怎么唱？就是旋律怎么唱？他根本没有听过，没有，因为那时候刚好在筹备那个演唱会前，所以就比较密集。但是我的另一个想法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是我想要所以本人亲自教导我。好，OZONE呢，他们也宣布说这一次会举办签唱会，有要跟各地的粉丝来近距离见面了，大家可要把握机会了。不过OZONE就说到时候会尽量一心二用。我觉得因为我们也第一次签，那可能还没有办法，就是要边签，那边聊天，对，那这一次一定要一心二用，甚至三用。之前演示一下嘛，譬如说，嘉诚是粉丝，哲言会怎么对他这样？五六七，请进去走。Hello， 哲言，今天我真的很喜欢你的作品，最好是。好，那最近有多档的选秀节目播出，也是来自于选秀，他们表示非常开心，这件事呢会促进男团发展，也期待大家都一起的变好。而他们也透露私下也会去讨论说哪一些选手表现得很亮眼，也相当怀念当时比赛的情况。以上就是今天的追星情报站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